继续这件发生伫台北捷运，有民众的手机也无电，竟然是直接拍开着捷运站的壁堵，消防栓的紧急的插座来充电。台北捷运讲，这是错误行为，已经违法，相当会当罚款超过100万。台北捷运讲，若真正需要充电，每一个车站拢有充电的插座会当使用。 画面中，这个戴帽的查某人平伫壁咧，手机啊是接一条长长的充电线。详细看，伊竟然利用紧急插座来充电。手机没电，好紧急，但随便乱充可不行。有电量焦虑很正常，北捷设有贴心充电站。代志都发生伫捷运三中国小站，网友拢唔敢相信，老见声讲真正伤害，安尼应该会互处罚。 通报站务监管，唔通放任这个行为。是讲通勤的人，手机啊，若真正要无电啊，是免怎才好？小聪明，感觉可以就是来借那个捷运站都有可以借随充的。我觉得蛮不合理啊，而且这捷运站不是都有插座吗？对啊，所以我觉得蛮不合理的，因为毕竟那个是如果有突发状况的话，会需要用到那个。台北捷运回应讲。 非救灾占用或者是迫害，会直接影响到救灾，是严重的违规行为，会推出行为严格处罚，而且上悬会当罚100万，而且会加强巡检。民众千万莫贪一时方便，罚钱是小夸大，若影响到救灾，效果就真歹设想。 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